台北市长郭文地今日的行程是满。昨才为高雄返来到台北哦，今日透早就去草山验收台北市的登山步道。郭文地伊是要为李子培经过大屯山，然后到安埔，再来到小油溪，规个行程哦，有计爱行超过6点钟哦，会当讲是铁人的行程。伫接受访问的时候，郭文地搁伫遐酷扫，也毋过伊也是真坚持，无愿意请假。 台北市长郭文体透早来到草山李子坪，要来验收台北市的登山步道。车之后再来爬山，你脚路不会累吗？骑完单车离现在已经好几天了。郭文体自以色列登来台湾了后，伊搁骑铁马又搁落南参访，说来继续爬山。自李子坪出发，沿路经过大屯山、安埔，最后行登来到小油溪，这过程将近是6点钟的路程哦。 那你为什么不停下休息一下？这么拼要干嘛？对啊。宁愿烧就不愿朽坏。你要为台湾燃烧了吗？那受访问跟那少准讲身体有了无爽快，嘛无愿意请假，敢讲是要来向已经请假2届的高雄市长拼关节的。体力比韩国瑜好喽。没有了，这个这个。那这样他上任没多久就请了2次，对吗？ 人吃五谷杂粮，焉能不病？人吃，你就没病啊？不要，我是有病继续工作，他这样的，我怎么没病哦？问到韩国做的问题，伊并无正面回应，但是对伫咧以色列坐咧充电的相片，也是讲甲嘴甲全破。在桃园机场，我是站着滑嘛。我想到以色列。 好像没人认识哦，坐下来就差这样而已啊！我是实用主义者啊，我要当市长一定要穿西装，我按那人家服饰前呼后拥，我很讨厌啊，不用啊，人家看一看没有人注意到，他赶快就是插头插上去，坐下来开始工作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这个也是我对整个台湾社会的，我们台湾社会是足假掰的。 用假摆来反击坐咧充电的相片，说正做以色列出访回来了后，和大家讨论的话题，恐惊是郭文体家己嘛料想袂到，必须新闻综合报道。